para aprender español. ¿O no?今天是我跟亚瑟单独在家的日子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培培跟吴迪回阿嬷家住个两天，因为吴迪他还太小，很调皮，所以他会到处的尿尿，我会不停的擦尿尿。本来之后偶尔亚瑟会尿错，现在变成两只狗狗都在尿错。非常崩溃的是会在我的书房尿尿，而且在地毯跟沙发是我最没有办法容忍的事情，因为根本没有办法擦拭掉，然后他又很疯狂，一直叫，然后到处跑，一直冲刺，有时候还跟亚瑟打架，所以我决定要放松一下。你出来，不狗，带两个弟弟来，来探望你。再来吃饭饭喽！今天吴迪不在，给你很多的罐罐，主厨推荐哦，澳洲来的那个顶级牛肉，来，慢用。因为亚瑟这膝盖有开过刀，所以我们有买一些关于关节的保健食品给他。他碎掉了，就是这样。没有人跟你抢食物，对不对？吴迪太贪吃了，他自己食物吃完，他会跑来吃亚瑟的食物。然后因为他刚来家里嘛，那他自己没有配罐头，所以我们先不改变他这个习惯。所以亚瑟的罐罐有时候后面才会加，然后他就闻到味道，就会过来一直舔亚瑟的碗。OK， 在吃完早餐后，我跟亚瑟的一人时光，他在客厅悠闲的晒他的太阳。小朋友在晒太阳啊。然后我在房间，追一下大嘻哈时代。不然平常这个时候，吴迪跟培培应该都在家里，然后可能到处乱撞乱跑啊，再偶尔乱个尿尿啊，或许再跟亚瑟抢个玩具啊。那培培这个时候呢，可能在剪片。我为什么会看《大嘻哈时代》？是因为我朋友跟我说，里面有一个女生，她很像黑板的培培，所以我想说去看一下到底是哪一个女生。那因为我最近好像工作都往后延了，所以没有什么好忙的。我现在遇到不爽的，我会喷回去，我会写成一首歌。那亚瑟要去散步了吗？你进门，你进门吗？等等，我们出门，走去散步。等等哦，你看有没有车？好，你慢慢来，好了吗？完成。只要有跟亚瑟说我待会带你去散步，要去吗？他就会听得懂。即便你待会去做别的事情的时候，他还会一直看着你，一直期待。然后如果你都不理他的话，他就会发出一些声音引起你的注意。他真的是非常聪明、非常有灵性的狗狗，而且非常的乖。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四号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今天是我就是回娘家三天后带吴迪回家，然后亚瑟现在很兴奋。亚瑟，最可怕的事情回来了，你以为只有妈咪回来吗？吴迪也回来了，我们的好日子没有了。耶！天哪！OK， 好日子没有了。看，一回来就开始打架了。我说吧，我就说吧。你把这个开。